洗衣机里面有多脏啊！大家都说那个新窗帘有甲醛，我今天准备把它拆掉洗一下。今天天气好，大家都拆了。我看网上说洗窗帘用袜子把它给包住，我也把这包住。捆好了，再用皮筋把它俩给捆住。怎么啦？妈，新租窗帘啊，你在这慢慢吃啊，不要用袖子上去了。快吃。来，现在这样去洗。我家的洗衣机确实脏，一会儿窗帘洗完了，把它清理一下。放在洗衣机。洗掉头发。洗好了，拿出来。哦，洗好头都没掉。这打一头黑毛啊！再把洗衣机给洗一下，这里面实在是太脏了。我有时候洗那个白衣服哈，洗出来上面全部是黑毛。举着，这取不下来呀，这里面好脏啊！哎，取下来，他说取不下来。哎呀，这能不脏吗？我的天哪！这就是为什么我不用这个洗衣机的原因啊，姐妹们。这感觉我的窗帘都想重新洗一样。可想而知这个洗衣机里面有多脏啊！换两个东西洗。拿这个放2包进去。看想个办法，这不是我手涂的，再把这玩意儿洗干净。太脏了，还是拿到这来洗。这水壶还得当面放。我先吹头发。这洗发水洗完真的是很蓬松很柔顺。再用这个去发梳把我上的问题。哎，我洗的水慢用，你看，吓死我差一点，再来晚一点不就要满了？可以看毛巾进去。哎，这也太干净了，先去洗吧，等一会儿再来。我早上吃饭了。
把我这个翻译查一下，这个地方我试过了。这是洗内衣的洗内水，还有个布幕，一会儿研究一下。这个是商家发的小朋友的洗衣液。哦，这是带香味的拉链，带香味的可以，就是防虫的。这个是我买的身上同款的，买了一件黑色回来，搭上先试试。这个黑色我还蛮喜欢的呀，穿着也蛮舒服。这个扣第二个扣子更合适一点，对吧？就是我这裤子不太大，太宽松了。我这一会儿洗一洗。来看洗衣机怎么样？哇！哎呀，太脏了太脏了！这幸好今天给洗了一下。擦一下。洗好了看一下，哎，这上面怎么还有毛？擦一下。再以后每周洗一次，这个洗衣机肯定就越来越干净了。看一下这个效果，是不是还可以？